大家好，这里台北音响，我是 Jeff， 我是 Scott。那我们今天要来分享一下如何在预算之内组出自己的一套音响。那因为很多客人只在乎喇叭嘛，然后他的后面其实都没有配好，那导致他的喇叭声音出来的其实不是那么好。那或者说今天有想要组一组喇叭，但不知道要怎么去合理分配预算的话，其实这一集可以学到的东西其实蛮多的。那首先我们有一个黄金比例啦，就是4-3-2-1嘛。对，那4-3-2-1是什么？4是我们的喇叭，对，那3是我们的扩大机，2是我们的讯源，然后1是我们的线材。我们4-3-2-1加在一起刚好就是10，也就是说我们的比例抓4:3:2:1，这就是我们的一个搭配的一个黄金比例。那这一套适用在大概100万以下都可以用这样子的搭配方式。为什么说是4-3-2-1呢？为什么有这个比例存在？也是跟厂商有做过一些讨论，对，那他也是觉得说这样配比较合理。其实最重要的就是在我们前面的喇叭嘛，大家看得到。至于说这个喇叭要去怎么发挥出来，就是我们的3-2-1怎么去给它搭配，把这个4分把它完美的表现出来。对，那至于为什么会这样搭配？其实就是喇叭最重要嘛，再来就是扩大机，对啊，再来就是讯源，再来就是线材。对。那我们刚刚前面说到，有些客人只在乎喇叭嘛，那可能就是什么有，对啊，就这样子，或者什么线材用什么0.05这样子，811对，那这样声音当然没有办法会配出好的声音。在4-3-2-1，我们有2种定预算方法。第一种，你先看好你想要的喇叭，再去决定我们的3-2-1。就是像我们刚才说的4-3-2-1，我们先决定喇叭嘛，对不对？那像我们喇叭是4嘛，等于说你今天要买这套音响，其实你要准备好的预算就是这个喇叭你乘以2.5，你就可以把它这个喇叭配到很好。你可以这样算，其实就是2.5就是10嘛，对吧？刚好就是10。对，所以说你也就会知道自己预算要抓在哪里。那另外一种配法就是说，我先想一下我在音响上我愿意花多少钱嘛。假设100万，那就可以开始找40万的喇叭，30万、20万、10万这样下去。像音响跟后级当然是灵魂嘛，对，这两个是绝对不能少的东西，一定要有一个匹配得上的后级，对，那是喇叭最基本的。先求推得动，再求推得好，对，所以你的钱一定要花在这2个上面是最重要的。那再来2跟1就是讯源还有线材，虽然它们占比很小，但是这个地方绝对不能省。你万一线材只买了60分的线材，你前面不管多好，你整体就是变60分。你这么说也是啦。也有这么极端的例子，也有，因为其实我们4-3-2-1是比较一个均衡的一个配法，当然也有一些过100万的，你就未必要参考这个配法。对，当然也有人说讯源比扩大机还要重要，但是我就会去反问他一句：如果你没有推动，你的讯源表现得再好，没有办法推出来也没有用。所以说，我觉得就像你说的，喇叭看得到，然后再来就是扩大机，所以我们还是尽量以这个黄金比例去抓会是最好的。那当然，这个黄金比例有例外啦，像是比较好推的喇叭是号角喇，对，号角喇叭，其实它的后级不用太大的推力就可以有很好的发挥。再来就是难推的喇叭嘛，对，难推的喇叭802，那你就自然需要很多的钱在扩大机上面，它才会好听。那第3个就是高阶的商品嘛，也是802，或是 Magical 那种东西的话，你基本上后级的钱可能会大于喇叭非常非常多，也算是合理的，因为那已经跳脱出100万了，已经进入我们所谓的发烧等级。就是为了那一些声音的改变，那我们愿意去砸20-30万、40-50万砸进去那个扩大机，我是说额外加40-50万的预算去加在那个扩大机上，也都是很正常的。那说到例外，就是每个喇叭其实它有它的上下限嘛，有的喇叭上限很高啊，那你配很贵的扩大机，它就会给你多贵的声音。如果它的下限很高，你可能不用配太好的扩大机，它就会有很好的声音。对，当然也有那种下限很高但上限很低，那其实你也不用花太多钱在扩大机上面，其实差不多就这样了，就是上限高、上限低，下限高、下限低，这些。那你有知道什么上限很高的喇叭 ？B&W 啊，上限就真的很高。那你觉得它下限算高吗？要配难听也蛮简单的，也蛮简单的。所以说 B&W 其实比较考验每个店家去给它搭配的功力，就是所谓下限很低，上限很高。对。那你有没有
下限很高的例子。下限很高哦。Fine。某。对，就是 Fine 可能算是一个啦，下限某几个喇叭可能是这样子。塔洛伊 mini 算是下限很高吗？好像也算哦。好像也算哦。你好像给它什么扩大机都可以很好听。对，那是我最喜欢的暑假喇叭之一。那它的上限呢？我觉得它上限也被锁住了，毕竟箱体就那么小。对，但是我觉得在这个价位中，它是最好的一个选择。暑假这一块，它是一个很棒的选择。那你自己在搭配音响嘞，你会使用这个黄金比例吗？因为我会超过100万，我会有点忽略这个黄金比例。因为怎么说，我知道哪一些东西性价比很高。我知道 Pass 的性价比很高，我知道803或802，尤其802的性价比非常高。对，那我就知道这些东西是我一定要搭起来的东西。对，那其实我会忽略黄金比例，我的扩大机会贵于我的喇叭。其实我也是这么想的，因为我们就是有几个觉得 CP 值特别高的产品，那自然你给我那个价位，我就一定会是配上那个产品，也是我们认为最好听的声音。对，所以其实我们都是忽略到黄金比例的。但是这个还是很适用于100万以下。那假设我们今天喇叭是702，如果按这样的搭配预算搭的话，你会怎么搭？4321的话，702只是按照4321，那28万8，那3的话可能就会是大概20万左右。对，20万左右，那可能可以来个 Luxman 505。对，虽然 Luxman 505不到20万，但是就是接近了。那再来2的部分大概有10几万，那可能可以选个9000N。那最后的1就是7万2，对，那就是我们剩下的线材，因为我们喇叭线还有讯号线嘛，加起来7万2，也算合理。可能7万2里面也说不定也可以含一些电源线。但如果是我的话，或者说如果是我们在配，我们又知道507的性价比高很多，所以我们有的时候会忽略那个3的比例，我们可能有时候3会抓高一点，那就要看每个喇叭那时候的。怎么说？那个扩大机的性价比，或者说那个喇叭的性价比，会有所浮动是正常的。那我们在做搭配的时候，也是有几点要考量啦，像是未来升级性啊。没错，如果你将来想要升级，你就不能配一套死的。举例来说 ，M33， 它不会死，对，因为你将来想要觉得不够力，你再加一台 M23。对，没错。哇，桥接变700瓦。还有就是。现在很多讯源前级功能嘛，那很多人就是可以说将来想要灵活一点，先用讯源加前级的，然后呢是直接搭配一台后级。那这种例子就是 DCS 的 Rossini 或是 Bartok 或是9000N Esoteric N05都有类似这样子的功能。但是你玩到之后，一定还是会加那个前级的。对，你看，如果你一开始就直接把前级、后级讯源都买死了，那其实你未来就要换机器，你就必须要把这台机器脱手。其实你这样看哦，假设我买 N05， 我再买一个 Pass 好了，350.8，那我中间之后要升级，我哪一个东西其实都不用丢掉，我只要再补一台前级就好了。那包括其实很多重扩也可以有类似的效果，它有什么 Pre-Out 啊，那你将来可以再换一个更好的后级，其实你的重扩也不会浪费掉。这种当然没有你前面没有前面讲的那些那么好，因为重扩你只用了它的前级，其实还是浪费掉它的后级的功能。对，就等于那个钱没有花到刀口上。所以其实如果说我们不是找 All-in-One 的机器，我蛮建议说我们可以找一个讯源有前级的，然后你再配一台后级，然后将来再加就好。那还有一个例子就是，如果你将来可能会用到2对喇叭，像我们的 Luxman 啊，它就有 AB， 是 M33也有 AB 喇叭 AB 给你用，但这样子比较少，泰座基本上不同意。那我们现在再来探讨一个问题，假设你的预算有限啊，这个我之前有拍影片聊过，那就是假如你现在预算只有一个803的预算，那你会想要先把803配好，然后买一个比较入门的扩大机，还是你会选择先把扩大机配好？以店家来说，应该是扩大机，但我比较肤浅。我要那个喇叭在前面，大家看得到，所以你宁愿那个声音不是那么好。你换喇叭，泰座看得出来吗？你换扩大机看不太出来。对，因为我们有一些客人蛮厉害的，他跟我们的交易时间是落在像是半夜的时候，1、2点的时候，他自己就是下来拿那个机器，然后就一台一台抽换，然后那老婆起来的时候就看怎么样，颜色有点不一样，那先生就跟他说。有吗？没有吧，机器老化吧，所以那颜色稍微变了一下。对，所以扩大机在换的时候，泰座其实是比较不容易发现的。等到你喇叭一换，这个多少钱？这个多少钱？但其实说配入门一点的扩大机，其实还是要看什么样的扩大机。对，像如果802，如果803配 M10，
跟配 M33，其实 M33就像我之前讲过的，不会到太惨烈。那如果配 M10的话，那我可能就会考虑先把扩拉机弄好，那宁愿你搭配一个603。对啊，因为803你再怎么抓得很极限 ，Luxman 的509吧，或是你配的话 Music Culture 的702，或者是配 Pass 的一台重货嘛 INT25，至少要这样，我觉得至少我们可能就不会去拿 M10去搭。如果 M10去搭，还真的就不如扩拉机先配好。你宁愿拿那些什么 Pass 350啊，去推一个603啊，都比803好很多，都比803配 M10还要好很多。那其实，在这个4321的预算之外啊，还有很多东西是可以慢慢小升级的，像电材就是一个花小钱大提升，它可以提升那个人生的节相感啊，再来还有跳线啊，也是花小钱，低频量感提升很多。对，跳线的话是真的蛮有感的，所以我们真的是推荐大家可以去换。但是好像也有线喇叭，对不对？不是每个喇叭换的跳线都比较好。不是，真的都是要去实测的。但 B&W 的喇叭一定要换跳线，一定要换。然后还有插座，电源插座盖板那个也是花小钱，也有大提升，对，几千块就有提升。还有电材，石头也算电材的一种啦，黑金石，对，然后还有一堆什么电源线，我们可以抓在1的那个里面啦。那还有什么？还有 Rune 啊 ，Rune 它算是花大钱的啦，也算花大钱啦，5万块。然后你要来一个可以一直用终身版，也要好几万，也是花大钱的。花大钱的还有另外一个，那个叫什么时钟 clock， 也是一个。哦，那个就更大钱了，更大钱。还有最大钱的 DAC 吧 ，DAC 也是一个啦。但是其实因为我现在很多讯源都把 DAC 做在里面了，而且都是好在它最强的就是它的 DAC， 这是声音的精华。那还有 Melco 啊，就是网络的过滤器嘛。那其实，在更高端的东西啊，我们会发现好像就是你花了这么多的钱，其实升级就只有一点点。对啊，等到玩到一定的等级之后，有点像这样子。你在这个10万块，你升到300万，它是这样子的，提升是很显著的。但是你从300万你要开始进军到1000万的时候，这个提升是就是有点升不动的那种感觉，很微小，所以我们才会有一种就是 CP 值最高的产品，它是350.8，你再上去它升级其实。对，后面的提升都是比较小的，但是因为你听得出来，然后愿意花这个钱，因为对你来说有差。而且其实啊，刚刚说了4321嘛，线材的1也不是说它整个预算里面的1，因为我们好像就是线材用了那个价位的，其实到多高级我们都还是可以用到那个等级的。因为线材的提升是相较来说是比较微小的，我们会以性价比来说，我们愿意砸钱在喇叭，愿意砸钱在 DAC 扩大机，都很愿意砸。但线材愿意砸的钱其实相对没有那么多啦。讯源的话，其实也是我们只要一到达一定的等级之后，其实也不会再花那么多钱在上面。就比如说9000N 啊，又来了。9000N 就是我一个标准，就是你声音要好听，你至少要用到9000N。用9000N 的话，在很多时候它是非常够用的。我最喜欢9000N是因为以前都是N05嘛，至少你都要用 N205， 30万很贵啊。现在不用30万，299。因为你会愿意说，这20万拿下来，你可以，或者说这10几万、快20万的钱你拿下来，你可以放到其他地方，会有更显著的提升。或者说喇叭、扩大机、讯源、线材，你觉得哪个最重要？喇叭。那第二个，扩大机啊。OK， 所以说就是你就是愿意砸在这2个上面了啊，对啊，跟我差不多了。玩到后面讯源的钱该涨还是会涨，对，玩到后面其实变成1比1比1比1，差不多。对啊，其实后面玩到真的是1比1比1比1，所有东西都是一样价格，是没有啦。应该说扩大机会最贵，可能是1比3比1比1，可能讯源也会跟着变很贵，这样子，甚至都比喇叭贵。后面可能到最后你还是会把喇叭换掉，喇叭要变更贵的，也有可能，对不对？那以上是我们对100万以下的预算的一个推荐。那如果有喜欢我们的话，欢迎帮我们订阅、按赞，并且分享出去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